今天我又来选购啦，我又来到了我们这边奥特曼卡片批发市场啊，看一下他们这儿有进回来新的卡包没，好像据说出了六弹的 CP 是吧，我看一下这个是吗，六弹 CP， 这个是第五弹，哎，那应该这个不是，这里这个是吗，看看，哇，这个是六弹的，哎，它这个封面都是一样的吗，刚刚那一盒呢只有三包了，然后呢这里我又发现了一整盒新的，那我们就挑个几包吧，我们一个封面的拿个一包可以吧，先来个这个，然后这个，然后再来看看这个不一样，这两个是一样的，再来后面这个也不一样，这个呢，好了，现在我已经选好了，没想到这个最新版六弹的士兵包居然有那么多不同的封面啊，选了一个闪耀特定家的封面，然后这个是卡路米拉的，然后我拿了两包这个诺亚封面的，然后这个是雷杰多，这个是特定家的，这什么形态我忘记了，然后拿了两包这个黑暗特定家的，因为昨天我妈呢又把我的奥特曼卡包给拿走了，那我今天来批发市场一定要多买一些啊，那些群小伙伴们一定要替我保密啊，这边好久都没有拆黑钻了是吧，黑钻呢搞个一盒吧，哎，我记得老板这里有旧版本的黑钻，那我们拿个旧版本的这个黑钻吧，哇，这里还有一盒了呀，最后一盒给他拿了，然后我来看看这边新年礼盒三周年，这些都太贵了，我最近资金紧张呀，嗯，暂时买不起，这边是雷电版，之前我买过，这里面呢是只能中一张入耳的签名卡，感觉这个呢性价比不是很高哈，诶，这个是什么，这个是25周年的英雄对决，这个我好像没拆过吧，拿一盒这个吧，刚刚逛了一下也没看到有什么新的卡包了，然后呢今天咱们就买了这些，然后现在去结账，然后就回家吧，已经买好了，别看这么一点点居然花了将近500块钱了，你们千万别给我妈说呀，那咱们现在回家去吧，走了。 A few moments later， 现在我已经到家了，也不知道我妈在没在家呀，诶，她房间的门又锁了呀，哎，看来我的那些奥特曼卡包一时半会儿是拿不回来了，拿不回来没关系，只要小伙伴们不去我妈那儿告密，我可以自己去买卡包来拆呀，嘿嘿嘿，很多人呢叫我说星期六今天你叫你弟去给你拿回来不就好了吗，哎，我觉得吧还是算了吧，等一下我弟给我去拿回来他又被揍了，有些小伙伴呢又要说我太坏了呀什么之类的，那这次呢我还是靠自己想办法去拿回来吧，那今天呢我又去了我们这边奥特曼卡片批发市场，别看这一点点东西啊居然花了将近500块钱啊，在这里呢我也要强调你们千万别去我妈那儿说呀，今天呢一共是买了8包最新版的 CP 包，然后呢还有一盒一弹的黑钻，买的时候呢老板娘说啊你居然把我最后一盒黑钻拿走了呀，这个黑钻呢还剩了最后一盒了，哈哈哈，然后呢还买了一个这个25周年的英雄对决，那咱们直接开拆吧，我先拆这个最新版的 CP， 看一下 CP 卡的话我其实是不怎么收集的，我看到很多小伙伴想看那我就去买咯，先来看看第一包会是哪一张 CP 卡呢，前面的都是一些废卡哈，一张 SSR 的特定奥特曼复合型满星卡，这里又是一张捷德奥特曼 SSR 的原始形态满星卡，两张满星卡，这张 CP 卡呢是欧布奥特曼重光形态，也是蛮帅的，然后这里还有一张 3D 卡是真特定家，这个还招一个真特定家，我还是第一次拆出这样的 3D 卡呢，咱们再拆一包吧，我选了两包封面都是这个诺亚的，看一下这个诺亚封面的会中哪一张 CP 呢，之前呢我还以为这个封面是哪个就会中哪个的那个 CP 卡呢，后来不是啊，来看一下这一包，一张 SSR 的特定奥特曼复合型，一张高斯奥特曼 SSR 的日冕形态，然后呢还有一张 SSR 是利普特奥特曼的满星卡，然后这张 CP 卡居然是永恒闪耀特定家的，哎，这张 CP 的话是不是最新版六弹 CP 包里面最秀的一张呀，我的天哪好帅呀，然后这张 3D 卡呢是塔尔塔洛斯小金人，哇真的是越猜越过瘾啊，我还买了两包同样封面的黑暗特定家，我们再拆一包黑暗特定家封面的吧，来来来来来，哇塞，看一下这一包又会是哪张 CP 卡呢，前面都是一些废卡，然后呢这里有一张 SSR 泽特奥特曼的原始形态，这里 SSR 泽特奥特曼的阿尔法装甲，然后这张 CP 卡呢是欧布奥特曼的原生初始形态，也是蛮帅的，这张 3D 卡呢则是特定奥特曼的复合型，你们看这个 3D 效果，哇塞，没想到这个最新版的六代士兵包还是蛮香的嘛，刚刚呢我拆了三包，剩下的这些呢我要拿去藏起来了，咱们省着点拆啊，我就藏在我这边小金库这边吧，这边不容易被我妈找到，我藏在这边这个抽屉里面，好了
然后呢，我记得我柜子里面好像还有这个印章吧，对，还有两个印章，咱们今天拆一个吧。我也好久没有拆这个奥特曼的胸像印章啦，我也没能中那个隐藏款哈，不知道这个里面能不能中呢。这个开的话是从这里按进去吧，然后弄开看一下这张卡片，哇，是一张 GMR 的泽塔奥特曼原始形态，这卡片有点不一样哎，难道这里面是银色的吗？有点小激动啊，这个不是银色的呀，我以为这个卡是这个银色的，这个印章也是会是银色的，没想到呀。但是呢，这个泽塔的原型呢，不知道是不是小隐藏款呀，应该是吧。哎呀，差点还忘记了，我这里还有一盒一弹的这个黑钻呀，我今天呢也先不拆，也是放在我的小金库里面去吧，这边放一个吧，放在这里面好了。那小伙伴们呢也别怪我太小气啊，主要是我要提防着我妈呀，我妈老是会把我的奥特曼卡包拿走的。那最后呢，我再给你们拆几包这个吧，这个是25周年的这个英雄对决，我还没拆过呢，今天我们来拆一下吧。这个怎么弄开的呀？哎呀，直接暴力撕开吧，暴力撕开，然后拿出来看一下，哇塞，这个还是一个透明壳装起来的呀，这张怎么弄出来的呀？哦，看一下这一张，这张呢是一个 SGR 的闪耀迪迦的签名哦，我看呢很多补主呢也是拆过这个的，今天我也拥有啦。这里面呢就两包补充包呀，然后还有一个这种卡套、哦、然后这上面呢看一下，这也不知道是什么卡，等一下再看这个，我们先把这两个补充包拆了吧。我以为这里面是那种一盒有很多包的，没想到只有两包补充包呀。看一下这一包是育儿的，可以代码的，不错不错。再来这一包，不是说这里面可以中 MR 吗？不知道能不能中啊，今天一张 SSR 的，一张 SSR 的，两张 SSR 的呀。然后这个有个小盒子，我们把它打开看看吧。哇，这里面哇那么多卡哎，可以呀、啊！一张 SSR 的阿古茹，一张 SSR 的阿古茹，一个两个唯一型一样的，这搞什么呀？哇 SSR， 这里呢有 SGR 的 ，SGR 的，怎么都是重复的呢？这搞什么？这里有个盖亚的 SSR， 然后两张，怎么都是两张呀？这，然后这里呢有 SGR 的迪迦奥特曼复合型，又有一张 SGR 的，哇塞，这搞什么呀？这是 SSR 的迪迦，两张 SSR 的，一样的呀，这怎么回事呀？这个是 SGR 的盖亚，又是 SGR 的盖亚签名，我感觉都是重复的呢，为什么这里面有两张重复的呢？有知道小伙伴可以告诉我哟。这里呢是 SSR 的代码，后面不用想啦，也是 SSR 的代码。还有吗？看一下，一个 SSR 的盖亚，这里还是一样的。后面还有吗？还有吗？还有吗？然后呢是这个 UR 的戴拿，迪迦的 UR， 然后就没了啊，没能中 MR 的呀，是不是我运气不好呀？现在呢卡包已经拆完了，今天我拆了三包 CP 包，分别中了三张 CP 卡，我觉得这张永恒闪耀特定家的 CP 卡是今天拆出来最稀有的一张吧，小朋友们你说是不是呢？然后后面呢是我拆的这个25周年的英雄对决的一张 SGR 的闪耀迪迦的签名，后面呢全是一些重复的两张的这种什么 UR 呀 SGR 呀 SSR 的，全都是你看英雄对决的，哇塞，但是整体来说还是蛮不错的吧。这个最新版的6弹 CP 卡包呢也是性价比蛮高的。还有呢，昨天我妈不是把我的那些奥特曼卡包又拿走了吗？然后呢这次呢我就要发挥我的智商去把这些奥特曼卡包给拿回来了吧。然后今天呢买这些卡包呢又花了将近500块钱，也请小伙伴们千万要替我保密啊，别告诉我妈呀。好了，本期视频就这里吧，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点个关注，再一招我是蒙缪斯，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